哦，我才讲第3句而已，还可以重新吗？我可以重新吗？我可以再来一次吗？太想打喷嚏了。哦，我刚刚转2下还是3下？你说3下。哦，那还剩2下，是不是？哦，哦，你要转吗？要转哦。插进去就想打你有转到了吗？不是插进去就想打喷嚏了，转个屁呀、连转都转不到，就想要打喷嚏了、反正你就是这超难的。啊，你就是弄鼻腔黏膜就对了，主要就是黏膜，你的黏膜，鼻腔壁有没有？好，我尽量忍住不打喷嚏。那你不用大声转，你就是一直抠鼻。你不是叫我什么抠鼻？抠那个鼻腔壁，就是这样子一直抠。哦，它就是刮啦。你那个黏膜啦。好。哦，不打喷嚏。我忍不住啊！所以你有没有转好？我要再多考几下了。好了，进来了。这样可以了吗？你的那个抬头纹方面，眼袋方面，哎，咳嗽跟捂嘴巴哦。都是氧气，我们从这边往上跑到这个位置，然后沿着鼻骨往下这样子，慢慢记住，慢慢记住。哦，好的。干累啊。我今天一直在流鼻涕，鼻水会自己流下来，那不知道是有没有确诊，所以就自己来做个快筛试验。好可怕，我第一次做1、2、6、3、4、5、6、7。漏掉，呀！两边都要吗？这个打开。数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
平行。那5圈，基本上我这细细的搞清楚。哦，我有点累了，3点。4、5。哦，好不舒服。好，然后把这个棒子放进去这个里面，插进去之后要转动3到5次，放1分钟。有点累。很深了，很深了。我如果没有打喷嚏了，再另外一次。好，我祝你们就是考试顺利。好痛了！Oh my god，超痛！